清晨五点，部落族人开始齐聚，一同前往祖灵所居的地方，准备进行探望祭拜祖灵的仪式。这里是苗栗台安乡象鼻村马鼻靠部落，每年八月第二个星期天都会举行祖灵祭，而这项祭拜祖灵的仪式从未中断，主要是感谢祖灵过去一年对部落后代子孙以及对土地的庇佑。把你这一年所播种的所这个收获的农产物农产物呢，就要回来跟他们，等于感谢他们的我们的祖先，我们的祖灵啊，帮助我们这一年的收获。我们说挖一马拉索拉说，那大爷罗那诺诺。到达目的地之后，族人开始在祖先坟前献上祭品，随后一排一排站在祖灵面前，由家中长辈代表心存感恩的在口中诵念谢词。祭拜仪式结束之后，族人离开之前，依照传统惯习，祭品必须在现场全部吃完，不能带回部落。随后，每一个人都要越过火堆，象征跟祖灵告别。把这东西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就是把这个就是祖灵的福气分享给所有的今天来参加的所有的人。那过至于这个跨火，我们叫隔后友啊，隔后友哦。对，隔后友，这个就是跟那个祖灵分开。泰雅族许多传统祭典没有太多热闹喧嚣，每一个步骤都有严谨的规范，因此举行祖灵祭必须选在天还未亮的清晨。而祭典当天，族人说的第一句话必须是对祖灵说的，与祖灵进行内心的沟通。所有的祭祖祭祀，不管是播种任何的开垦祭也好，还有收割机也好，那都是凌晨走，凌晨走，因为他们认为，第一个要先见到的跟说话的对象是祖灵嘛，只要太阳一出现的时候，他就不行了。泰雅族祖灵祭原本只有男性可以参加，但因为后期随着西方宗教移入，祖灵祭的传统仪式逐渐被遗忘或取代。马碧浩部落耆老就很担心祖灵祭会失传，因此透过部落会议协商之后，马碧浩部落只要有祖灵祭，家中男女都必须参加。我阿爷的爸爸问那个哪一，我阿爷爸爷那个跟那日留意那个。Aku ingat petanda aku, aku masa ini pepung kaya aku untuk sali uji lama. Bayang belai kan, nana masa korar bauan aku, keniril bauan aku, lai aku kagat tak tayal. Nanti nak seruru bauku sama ini yang aku kagat tak tayal bah mahal pinjalan mian. 虽然马碧靠部落曾经因为外来信仰曾面临祖灵祭可能失传的窘境，但是因为部落凝聚力强，到现在仍然保有传统祖灵祭。部落耆老为了在外工作的族人都能够如期回到部落参加祖灵祭，贴心的将时间定在每年八月的第二个星期天，主要是让泰雅祖灵祭能够传承下去，也能让后代子孙记得这一天一定要回来探望祖灵，跟祖灵说说话。记者古木雅卫打入苗栗泰安采访报道。